They're my drawings. Your drawings? Are you a designer? No, I don't draw for work. It's my hobby. Oh, cool. Can I see your drawings? Okay. 这个呢是华尔街英语啊。如果说咱们想快速的学口语啊，就是快速的能够说的话，这个剧呢之前有推荐过，是非常非常好的一部剧啊。你看它这里边的这个对话哈，都是咱们基本上日常生活中能够用到的一些句子，而且都比较的简单。对于咱们基础比较薄弱的，就是咱们这部分人来说的话，从这种开始去学的话是非常非常友好的。而且呢，这种句子呢，我们学了以后就能够学以致用。它这个呢有完整的这个大合集，从这个 level 1一直到 level 20，咱们可以完整的去把它学完。基本上咱们正常的日常沟通就没有什么问题。而且这里边带着各种功能，你看啊，它这个里边的点字查词，除了这个华尔街英语啊，还有其他的一些素材呢。如果说咱们用工具开始学的话，它给我们做好了完整的分类啊，就是我们不用再去网上找各种的素材去学了，可以直接用这种工具啊，直接去学。它给我们做好了详细的分类，里边从这个咱们零基础啊，还有这不是咱们这个各种能力的等级的提升啊，它都给我们做好了分类。你比方说零基础的这块呢，有各种的这个零基础适配的这个内容；专门的口语提升呢，这边有专门的口语提升的这些内容，还有各种爆火老师的这些视频啊，讲解各种的语法技巧啊，包括咱们英语提升的各种的技巧还有方法。这边呢还有vlog资源啊，目前呢它是有10万加的素材资源，根据我们不同的这个等级，还有不同的咱们的学习习惯，都匹配了不同的内容还有分类，咱们可以直接上手，直接去学。你看这些啊 vlog， 还有 TD， 还有成长，还有各种的这个剧，咱们都可以直接去看，各种的剧非常非常的全，而且它目前10万加的素材资源还在不停的更新。所以说呢，咱们如果说啊想找到一个很好的这个工具，然后帮助我们去快速的学的话，其实像这种工具呢，咱们完全可以直接让它来帮助我们去学，非常非常实用。